这个主席和各位大家早，好，我们请现在我们来叫什么人起来？内政部。来，次长。哎，怎么我还没有开始质询就已经有时间了？是，委员好。你好。其实今天这个报告哈，大家都知道杨华的事件沸沸扬扬，所以安排了这样的一个报告。那么如果说我们的行政部门说不知道什么原因，然后就糊弄大家的随便做一个报告，那我觉得这个是很对我们本会的这个不重视了哈。因为今天会排这样的一个议题，基本上就是希望由杨华的事件来检讨我们整个大陆的这个商务专业人士来台的这样的一个状况哦。好，那个我对于大陆地区的这个商务专业人士到台湾来申请的案件统计哦，你们哦，这个行政部门各种的数字都有，我完全看不懂，我就怀疑你们这个为了某种原因要伪造文书啦。你们内政部移民署在网站上的资料，明明入境人数，因为商务专业人士进到台湾的人数是159226人，你们的报告里面写到147895人次。然后呢，在专业的部分，你们的这个报告里面是有120907人次。但是我们经济部从94年到99年10月竟然只有12040人次。啊，这些数字到底是谁的是正确的？连这样的一个资料都没有办法来提供正确，我不晓得我们今天这个报告怎么会有好的结果呢？讲一下吧，为什么这个数字差异这么多？是，跟委员报告，因为这个数据的一个统计啊，有一些网站上面是人数都比你们的人次今天的报告人次都还要多啊，你们去检讨一下吧，这个没有什么理由，就是不然就是你们伪造文书，不然就是移民署伪造文书，就这样简单的一个事情。好，这个我们来了解一下。嗯，那么在这一次的这个里面哈，你们一直在讲哈，说今天即使来这么多人哈，但是停留在十天以下的大概占了 90% 左右，所以你们就说其实其他的都很少人，但是我们今天哦，今天要看到的数字就是说，不是说这十几万人都来还得了啊，十几万人都来台湾都在做劳工的事业，那我们失业率早就破 10% 了。今天暗藏的数字是什么？今天暗藏的数字我让你们看你们给我们的资料，第这个内政部的第四页的这个资料，31天到90天的这些专业跟商务的人士，种种加起来一年都达到4700多人了。一月到九月整个加起来是3500多人，如果到十二月就4000多人，去年也是将近4800人。以至于我们有这么多专业跟商务进到台湾的人，虽然他只占全部来台的1%还好，二也好，三也好，但是这个人数是可观的。那这些人数是分布在哪些机构里面？你们这个才是重点啊！我们一年有这么多的人，这个入劳到台湾来哦，大概是4000多人，将近5000人。这个是隐藏的数字，我们没有看到。你不要跟我讲说哦，99% 的人都在十天以下，不是30天到90天的人就是将近5000人。我们有这么多的这个专业跟商务的活动进到台湾来停留这么久，你们不质疑吗？你们不怀疑吗？跟委员报告哈，从那个我们第四页的一个统计的一个数据来看的话了哈，它是有从假如当委员所垂询的，我老婆要跟你讲来讲，这不是比例的问题，是实质上有多少人进到台湾停留那么久的问题。那这些人就是会进到我们的工厂里面去做劳工的工作，因为他们像这些公司也好，日月光也好，这个友达也好，这些新城还是诚心也好，他们一年都进将近百人呢，
将近百人，他这个他那边有厂，这边有厂，他劳工进来是就转接，他也不用拿台湾的薪水，他从中国再付就好了。所以这些人是我们要关心的数字，一年5000人的入劳，我可以这样来怀疑。但是，那这就是你们要去注意的。跟人报告到那边来考察，要去要住到30天，30天以上的吗？跟委员报告，因为他这个是依照我们那两个办法提出来的。我知道，我知道，但是我要跟你讲的是说，你们不要跟我讲说停留在台湾的人 90% 是10天以下，所以他们不会做劳工的事情。错，因为有至少有5000的人，他留在台湾是超过三十天的，留到30天以上的。啊，所以这里面就是我们要去注意的一个数字。那么另外就是，来了以后有没有回去？有没有回去？你们的统计是这样来的，有没有就是陆陆续续的回去？有没有回去的？你们的统计没有？他依照我们国陆出境的一个管理，他都要我知道他都要进出啊，但是我们出境跟入境的人数不一致啊。我们的入境人数都大于出境的人数啊。跟委员报告，这一个陆出境的管理啊，我们那个都会 key in 电脑，都会把它严格管理的。对不？那你们有没有？譬如说九十七年入境应该出境的，到了98年，你们有没有去做统计说这些进来3个月的人有没有都出去了呢？对，因为他有停留的期间嘛。我知道有停留期，但有没有出去啊？我现在想有没有一年里面哦，从96年了，大概有600多人入境没有出境，然后到一直到99年，大概有2000人左右，跟就入境没有出境。当然你说他可能是明年出境，对，但是我们会依照，所以我才要问你有多少。专业或商业人士来台以后行踪不明的有没有统计？啊，有没有统计？没有行踪不明。我们请副处长报告一下好了。跟委员报告一下，我们今年99年查到的非法打工的数字。啊，我无问你非法打工啦，好，免安尼免讲啊，那个数字我都有，那个。2539人入境没有出境。对，那这些人在3个月内会出境吗？那你过去呢好几年，你们都有统计进出，应该进来的人，应该出去的，有没有没有出境的嘛？应该有嘛？一年是多少？96、97、98多少？会有再提。好，我要你开话这个讲，我给你回去想，你们如果再回答。96年2717，没有出境。对啊，会陆陆续续的到你也对啊，到现在是2539，没有出境的，从96年到现在都维持这样的一个数字。对 对，那这个是不是很不合理？有进有出就这样子啊，我们有查到就这样子。有查到，我再问你是说应该要出境的，没有出境的有多少人？还要再查了。是2000多人嘛？是这样吗？是这样的意思啊，应该要出境的，没有出境的有2000多人一年啊。没有，那个报委他那个数据可能会后再提供好了啦，哎，会后再提供，因为我们现在关心的说入出境的一个管理的一个。对啊，因为这里面也有可能站到这样进来以后，很多我们不晓得是什么样的一个，可能是情治单位的人用这样的一个方法进来，也没有出境啊。在这里面，我们在两岸交流里面，我们需要注意的事情很多。除了这个防这个劳工以后，我们还防他一些情治的人员啊，来台湾搞破坏的人啊。对，所以我跟委员报告，委员指导的没有错了，但是我们现在都依照这个他们核准入境，那他就会后续去追踪来管。好，那我们再请投审会的一起来哈。来一起来，我要问你哈，就是讲今仔日我们今天去查这杨华这个事件啊，来一起啊，那个内政部的，还有那个投审会。黄市长，张副执秘。如果你们今天去调查这个访谈。你们怎么认定哈？就以你们的这专业，你们怎么认定他是来专业或商业活动，或者是来工作？你们怎么认定？跟委员报告，他这个是根据不同的办法。对，是啊，你今天办法都有，办法是这样写的。然后你们去当场的时候，你们怎么用他的办法吗？他有没有来台？有特定目的？有没有采取许可制？人数有没有限制？这样子哈，他我说你今天对杨华这样的事情，你怎么认定他的人是不是？
是不是来是来做活动还是来工作？基本上我们针对研习嘛，所以去的话是针对看他研习的内容跟课程是不是跟他当初报的。他有没有办理吧？有没有办理？他就是看他当跟他当初报告报来的这个内容。那你去的时候怎么知道他有没有实习呢？这个他是如果是在工作，你怎么知道他在工作？是谁告诉你他是在工作？你们有没有能力判定他是在工作？这个我要请他们投审会实际上在第一线执行的副执行秘书。投审会有没有办法判定他是在工作？以你们的专业，除了你们用那几个项目，你们来的时候核准是这样子。但是他事实上都给你一些资料，但是他是不是真正在工作你怎么知道？跟委员报告，的确这个在做实质认定的时候必须综合各种情况做你们自己就可以做判断了吗？不行，我们一定要会同这个移民署还有这些相关的部会，然后一同去做一个实地的了解。做一个了解，移民署的也可以做那个工作的判断嘛，他刚刚推给你们了嘛，你们就给他推回去。没有，我们是会同移民署一起就移民署跟你们就可以认为他是在工作还是不是工作，是这样吗？我们那个院长有指示，就是这个专案小组是包括那个陆委会还有包括劳委会一起。所以你们的专业是来自于哪里？你们对于工作的认定是来自谁？至于实质上的工作的，比如说看那个实质上，我们是会配合，事实上我们会整个专案小组做综合的研判，不是我们一个单位来做认定。劳委会在这个上面扮演什么角色？来，主委，请主委。请王主委。主委啊，他们也讲不出道理哈。其实这里面他是不是在工作哈？就专业来讲，只有你们才有办法认定他是不是工作。所以主委，你常常讲说，我不是主管单位，你不是主管单位，但是今天如果这杨华的这个。从中国引进的入劳的时候，是冲击到本国的劳工的就业。你不是愿意配合去做这个事情，是你应该要去做这个事情。所以你的态度上面，你刚刚我已经注意听了，我就讲从刚才上之前到现在哈，我就讲我们不是财阀机关，你说你是愿意。我没有说你是财阀机关，我要讲的是你的专业认定。财阀机关他们没有办法做这些专业认定，一定是你来做专业认定。但是你老是说我愿意配合，把自己的责任呢就推得一干二净。各位报告，我们从来不推卸责任，我只是跟您报告说，您要我们自己去处理这件事情。我跟您讲说，因为我们不是财阀机关，所以必须大家一起去，所以这样的一个意志。我知道，从来不推脱。你的态度都是从刚才这个还有录音的是，我们愿意配合。我今天要讲这个态度不够积极，应该是说我们应该。要配合，我们会积极的财阀机关来做这件事情。财阀机关是财阀机关，我今天要讲是对于劳工的是不是在工作的认定，只有你才可以做得到，只有劳委会才可以做得到。说我们一定要提供我们的专业意见，因为他们的东西就是有没有研习等等的，可是事实上他是在工作，是只有你们才能够判定，只有劳委会才有那个能力，才有那个专业来判断说他是不是。我没有叫你去划他，你判断他是工作，以至于他们就认定这是工作，他们就会去，我们一定会提供我们的专业意见，这个我们绝对愿意。所以在这里我要一直要强调一个，就是今天我们的政府单位不要沦为财团的这个工具今天如果说有违反这个工作的违反他们进到台湾的一个事实，那事实上我们的工会杨华工会提供了很多，你们人家检举你们又不采纳，然后这些工会的人又被革职了所以在这里事实上我们的劳工付出非常多的这个努力跟代价，我希望我们的政府不要为财团来服务。我跟委员报告，我们绝对肯定工会的努力，我们不可能为财团背书。好，谢谢。